记住这些重点哦。妮妮阿嬷教你做出跟小吃店一样好吃的凉拌小黄瓜。重点一，小黄瓜放进热水汆烫3秒，可以保持小黄瓜的翠绿。接着将小黄瓜切片。来咯，第2个重点，糖盐各1汤匙。加糖的目的是小黄瓜比较不会死咸，口感也会更脆。摇一摇，静置15分，我们就来做糖醋汁。甜的就是要吃清爽一点。糖的部分我这次就用麦芽糖醇，不会被人体吸收。醋糖的比例是2:1，放进话梅，搅拌到糖溶解。15分钟后，小黄瓜生出来的水分已经这么多了，我们就可以用力压，把小黄瓜本身的水分再挤出来。接着用开水清洗，用力挤干后放进糖醋汁，加辣椒，搅拌，放进冰箱冷藏1天。这口感超脆的，酸中带甜。那小黄瓜你还会怎么料理呢？留言告诉我。